还记得第一季欧林我们收集了20招技能 Max， 第二季我们收集了5个新技能 Max， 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。4重龙卷风召唤4个暴风，深渊4重龙卷风进化，用深渊的黑魔法消灭敌人。熔岩树爆炸的熔岩力量，超能赤焰熔岩树进化，召唤烧毁一切的火焰风暴。覆盖一切的暴风雪，以低几率冻结敌人。黑暗之心暴风雪进化，召唤强大的黑暗流星雨，造成范围伤害。幻象让对象和周围陷入幻觉，进入睡眠状态，给予持续伤害。白金幻影幻象进化，用醒不来的雷梦。搞错了，再来。白金幻影幻象进化，用醒不来的噩梦，给予敌人永远的痛苦。炮弹高轮召唤会靠近敌人自爆的高轮炸弹。炮弹高轮4级时能召唤2只。终极炮弹高轮召唤爆炸威力更猛的高阶高轮。
召唤怪物，近距离食人妖精。果然比较胖就比较凶。1级召唤死亡骑士， 2级召唤恶魔， 3级召唤挪威海怪， 4级召唤屠龙者， Max 召唤白金死亡骑士。召唤怪物魔法刺客吧。1级召唤堕落的塞尼斯，2级召唤黑法师，3级召唤地狱的杰克伍登姆，4级召唤哈汀之魂。Max 召唤白金巴丰特。召唤怪物远距离骷髅弓手，1级黑暗妖精， 2级波若斯妖魔弓箭手。3级海陆拜， 4级艾克斯特， Max 变形怪， 4
残酷扭曲头至强力斧头。残酷扭曲4级时 ，CD 只需要2秒。祭望的终结残酷扭曲进化，利用堕落的祭司长纳格巴斯的邪术歼灭敌人。祭望的终结 CD 时间约9秒。最后线上一段盟友的0秒比较久，被判定死亡的结局。特别感谢给力的盟友们，狗狗爱情。JJ 有点拼，汉克斯、雷柴小鱼、疯猫友情赞助影片，咱们下次见。